刚刚的画面好极端哦，因为看到有些朋友不会动哎，去听音乐你们怎么不会动呢？你们在看电视哦，原住民电视台哦，听动一下嘛，要不然不是很好 enjoy 嘛，又没有办法转台，怎么办呢？这个有心事吗？我跟你聊聊天嘛。我的梦想啊，然后我很感谢我的老板制作人，让我真的在去年美梦成真，发了一张我人生第一张全母语的创作专辑。好，我的老板上面阿斌 bingo。给我老板今天当 PA 小弟，大哥 PA 大哥，谢谢老板，然后给我这个机会，我会继续加油的。我希望我明年还可以继续发这一张母语专辑，然后我会附中文、英文、日文的翻译，希望还可以增加法文跟西班牙文。歌词拿出来很厚一本，要使用说明书。就反正都没有人听得懂了，只好无限的翻译成试试看啊。然后我还有一个很疯狂的愿望哎，我很想要试试看，就是小巨蛋嘛，台湾的小巨蛋都有中文歌手了上去，也有台语嘛，江蕙姐日文的还有什么？但是那边会有剧嘛，还有韩文的 Super Junior 都在小巨蛋开过演唱会，为什么没有原住民语哦？我不知道，可能是我啦。我本来希望说有机会找到其他原住民歌手一起，但好像很难。那我们先做一次练习好不好？在明年就小巨蛋一样是小巨蛋，可是是都兰小巨蛋。我想要在都兰办一场演唱会，就是有乐团编制的，然后有服装造型的，还带 dancer 这样，还有什么投影给老人家看，就是让他们觉得说部落老人家没有看过什么叫做演唱会，即便去了他们也听不懂啊。那有一场演唱会是他们听得懂，如果在台北可能火车票很贵，买不起，我就去台中办。但是喜欢或者是好奇的朋友啊，你们也可以来。我希望这场是免费的。我要带动部落的观光，你去，大家带1、2千块去住民宿啊，反正你们吃住都要在都兰嘛，有没有？对呀，哇，这样子都兰的民宿都住满了，因为署名要开小巨蛋。你看看部落啊，促进部落产业。而且大家尽量消费哦，在部落就吃不完的山蔬啊、瓜牛啊、野菜，反正都到都兰了嘛。演唱会是免费的，但是我希望我们部落的人都有赚到钱，但是用的方式是我们属于我们文化的内涵的那个，就是我们不会被别人取代，我们有自己的东西，然后趁着那个机会可以跟很多人分享，是这样子应该就会有发展。好了，这是我的理想啊，我希望明年可以，然后也要靠大家，就是尽量来这边消费，然后后面有摆摊，有卖我的专辑啊、T 恤啊，我会加油。反正明年你们会回本嘛，因为我明年唱免费的，就可以有嘛。上帝是公平的，如果万一是没有守住承诺办售票的，你就不要买票。但是我免费的，你就尽量来好不好？让朋友来，没去过都兰的去。